花3万块买的高端车吉普大切诺基，准备回老家炫耀一下。结果第2天起来，整个车头都趴了下去。去了 4S 店一检查，是空气减震漏气。经理说 4S 店的减震是只换不修的，2条一起更换，总价格29800，3天后才能交车。车主当场就懵了，车才买了3万块。二手车商也表示只质保单大件，其他概不负责，车主只能自行解决。但问遍了身边的朋友，都说空气减震是修不了的，只能换新件。聪明的车主却从口袋掏出手机，在我的视频留言联系我，得知我们不但品质有保障，还可以当天修好交车，而且不满1分文不收。于是车主二话不说，从珠海驱车几百公里过来找到我。都看到这里了，一个红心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却是最大的支持。最后车主为了感谢我解决他燃眉之急，给了一条裙子给我。你们说我该不该收？